好，而在对岸呢，现在刚好是11黄金周的长假，陆客庞大的出游人数呢，势必带来了不小的商机。所以呢，根据大陆国台办的统计显示，来台的旅游人数平均一天会有3200人左右。不过呢，根据我国的旅行工会却认为，因为受到大陆世博还有两岸航班没有按照计划增班的影响，来台的陆客人潮应该会延到台湾花博到年底的这段期间。游览车一辆接着一辆，载的都是大陆观光客。难得放长假，台北市一些知名的景点都看得到他们的身影。对台北印象很好，特别是在环保方面，也是值得大陆学习的。感觉吧，台湾整个城市环境卫生很不错，风景也是很美丽。现在的团量有开始在增加了，比上个月都还增加多了一点。根据大陆国台办的统计，11黄金周前夕及假期的前半段，申请来台旅游人数超过26000人，平均一天有3200人入境，超过去年同期的一倍。而黄金周期间庞大的出游人潮造就各个旅游市场，例如港澳地区每年纷纷涌入40-50万人的游客。不过根据国内旅行工会的观察，陆客实际来台人数并没有预期的多，最主要都是受到政策的影响。今年10月份要落实的航班了没有就是照预期计划增加。他们很多国内旅客，他们认为就是说应该用11长假期间到他们自己期盼的世博，世博马上结束，台湾的话还在可以慢慢来，没关系。虽然这波长假陆客来台的人数成长幅度大约只有20%，但旅行工会还是看好花博开幕到年底这段期间的陆客观光人潮，预估将会突破每天3000人的目标人数。记者吴晓瑜、林国煌台北报道。